跟住迎接2013年嘅送一隻歌俾大家，叫做《我不是你要的女生》，希望大家中意。靜沒有鋼杯，情誼留在記憶，也別太愚昧。總算知道疲累便要回，請你緊緊，無謂多意會，別太心灰，或喝掉這一杯，承夢緣分湊巧，你可跟誰配？我沒法奉陪，離場沒折回，只怕給你製造了曖昧。在附近令我顯得介意，原來要逃避較面對戀愛容易，遺棄有層勾勾美子，仍然維持現況好不好？無謂靠近，原來情和你太近，同行時人不信任，你只會錯誤愛人。我知我共你無什麼相襯，交心過最美也沒有可能，別問今。何妨如朋友安分，回情時和我慰問，我信你情論至今，請不要認真，你是